push out early. None of that gas on burn me. None of you that concern me. Hello, hello, my element, and I hope that you are cool with it. I am in my element, and I hope that you are cool with it. I am in my element, and I hope that you are cool with it. I am in my element. That's how I feel right now. You got, girl. You can be my new thing. Ooh, the way that you move.
girlfriends plus you. Bingo, you ain't nothing but a flirt. The way you bouncing in that shirt, it's amazing how you drop it, pick it up and still make it work. Oh, your body lethal. I might LA freak you. Got get that booty fast sitting high up on your back. From the back till they feed you. Cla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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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ke it clap. Lights on, lights off, make it clap. Yeah, clap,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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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make it clap. My name ain't Apple, but they call me the Mac. Oh, oh, the way that you pop, girl, makes me go crazy. Show me what you got, girl. You can be my new thing. And you're the type that makes me wanna do things, and that's why I'm tryna make you my new thing. And babe, I know we're hard to meet, and I like that. You're playing hard to get, and you're the type that makes me wanna do things, and that's why I'm tryna make you my new thing.
でもオリコじゃないの。私に隠されたボリュームに倍増。周りを気にせずつキス進む。我们再看一个福袋儿啊，我们再看一个福袋儿送给大家。Black got a pink， 可爱那是个 savage。Keep it lit like a matchstick. Bitch, I'm a star but no Patrick. I'm getting kicked as a fat chick. All on a roll like a Gretchen. The smart mouse be dumb heat like iced tea. I'm OG, I'm demon like IT. Got more juice than high C. 考えなしで織り込んだふりするわけないから勘違いだわ私のためこの今天上个早班儿，刚开播儿，咱们打个舞蹈局啊，咱们就是刚开播儿，行，嗯，浅跳啊，浅跳，
今天有雅致来找我打舞蹈角了。今天，对呀，想我妍姐了。啊，行行，行，三局两胜呗。行的，姚姐，你说啥就是啥。好嘞，妍姐。OK， 那鸽子的吗？咱们。妍姐星星在哪儿买的？这局赢了，我给你买一个。你给我买啥？买星星。欢迎凯哥。给我买星星。我给哥哥买一个。哦，你给哥哥买星星。破个百宝吗？破个百。那你可能买不到了啊！这星星，这星星就是最后两个，就我买了。破个白宝们，破个白！咱家没有破白了，对面给我起来，留起来了，对面给我献。咱们就是说打江妍妍，咱们不是一打一个嘴吗？打江妍妍啊！哎呀，什么？怎么凯哥口气还这么大呢？谢谢打江妍妍，啊，咱们就是连江妍妍都打不过的。去跳！天使宝贝。来吧，什么妍姐就是，哎呀，妍姐家雪条真秀气。哎，陆晨，行，小景儿，跳什么？跳什么？跳不了一点，你知道吗？什么？抓点紧。大家有没有跟咱们舅舅呀，哥姐们？最后两分钟的时间呢？谁让你坐下的？没坐，没坐呢。干啥呀？干啥？歇会儿不行啊，跳累了。
省的偷个桃。欢迎阿雪，差了不多，差不多。还有十秒。谢谢我朗哥的保时捷。差一个保时捷。感谢我朗哥的保时捷，感谢我朗哥，谢谢，谢我朗哥的保时捷。差什么呀？差一个保时捷，这是差一个保时捷的事儿吗？差一个保时捷，这确实不是差一个保时捷。这是差一个保时捷的事儿吗？这是没有人下票的事儿，掌上明珠的事儿。嗯，还掌上明珠一贴贴的。谢谢我朗哥，感谢感谢我朗哥，谢谢小杰，谢谢小猴，谢谢。就是我们在那个，别就是那事嘛，说了就。承认吧，这一天天现在这么飘吗？严姐，别人说穿的少挣的多，你穿这么少也没看到挣挺多啊啊！你实在不行把衣服穿回去吧，那哥姐不是那种人儿，行不行？哥姐是那种人吗？啊，你把哥姐当啥了？一天到晚在直播间净搞那擦边的样儿，你看你自己。行，2000票，我看你就是能说跑到什么时候？好吧，江爷爷。一个眼睛穿他对面眼睛上，一个眼睛直接打对面头上，让他知道知道接降烟的厉害。啊，没那票就受着啊，别一天到晚摇头，你感觉不服的样。要到眼镜了吗？没要到呢，姐姐，要到一个真爱玫瑰，这是什么礼物呀？气死我！啊，不要气姐姐，气坏了身体不好。嗯，我给你放首音乐，还是自己放啊？自己放吧。哎呀！哥姐们，咱们静下心来欣赏对面的舞蹈吧，可以吗？哥姐们，咱们静下心来欣赏。今天对面穿的很不错啊，你看对面的这个小短裤，哎呀，真不错了，真行啊！我终于找到哥姐不上票的原因了，今天穿这么好看。哎呀，谢谢阿乐哥，感谢阿乐哥的一束花开，谢谢我阿乐哥，欢迎风尘哥。134票，也来跟我这个武武孙孙，跟我在这里，还没有票就来打你，打你还要票啊？我打你还要票啊？谢谢我嫩哥，感谢我嫩哥。自己放吧。OK 谢谢我全部，真的是起来不了一点儿。谢谢我们默默，感谢我默默的为我纸牌儿，谢谢，怎么回事啊？感谢我风尘哥，咋回事？根本就站不起来。谢漂亮，谢李李。啊，根本站不起来啊！你不要一下子看到票，一看到票就立马过来了，是不是？你也不看一下啊？咱们这样。
点拉票不啊，姚姐儿？拉票呗，让你十秒呗。姚姐还是有姚姐啊，嘴上还是这么厉害。二十四秒，哥姐们，二十四秒，咱这把能赢不儿？赢了知道，他就今天让他就是打一下，打他的士气，杀杀他的士气。谢谢东哥，谢谢双哥。最后十秒钟，感谢我暖哥的热刺球，谢谢我暖哥的热刺球，感谢我暖哥，最后一秒钟。谢谢红色流星，谢谢陆晨宝贝，掉了，谢谢，感谢我暖哥，谢谢我梦梦，感谢我们凤城哥，欢迎最猛的狮子，让你一把，掉了，两把都输了，待会儿真的就，最后一局啊，决胜局啊，最后决胜局，还有远哥。谢谢东哥，感谢杨哥，谢谢李哥。You know about rolling down in the deep when you're brain goes in. 不好意思，谢谢我们梦哥，感谢我黑梦。给你放首歌吧，姚姐，欢迎我啊，欢迎美人。谢谢我们梦哥，感谢我黑梦。给你放首歌吧，姚姐，欢迎我啊，欢迎美人。What you know about rolling down in the deep when your brain goes numb? You can call that mental freeze when these people talk too much. Put it out in slow motion. Yeah, I feel like an astronaut in the ocean. 谢谢林源，谢谢李李，感谢诗然，谢谢宝。都到达不了的高度，瞧不起谁呢？信不信我一个响指直接把你给抄了？好，我看看吧。来，哥姐们。我在这边都感受到一丝尴尬了。在充值来干啥？等一下。What you know about rolling down in the deep when your brain goes numb? You can call that mental freeze when these people talk too much. Put it out in slow motion. Yeah, I feel like an astronaut in the night. What you know about rolling down in the deep when your brain goes numb? You can call that mental freeze when these people talk too much. Put it out in slow motion. Yeah, I feel like an astronaut in the ocean. 严姐给我们换个曲目，我想听这歌了。换个曲目，这个行吗？这个行，这个行，这个行，这个不错。谢谢李李。赢了吗？最后一局，这局赢就赢。
曲儿，最后一曲儿。一个飞机不差事儿啊，一个飞机不差事儿，姚姐儿。大伙抢着接受我的蹭炮儿吧，行吗？行，看着呢，看着呢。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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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哥哥，帮个谢。咱播间有没有哥哥了？滋了一声。一个飞机儿，一个一号吧，一个粘连环吧，有吗？见一个，见一个，哥姐，我能见一个吧？谢林云。能借一个吧，你能借一个一号吧，哥姐吗？谢谢我们欣然，谢谢凌云，谢谢英子，谢谢李李，谢谢雨佳露丝，谢谢刘星，谢谢东哥，谢谢最好，谢谢我们小本儿，感谢雨姐，谢谢马夏了，谢谢阿谦，感谢空班，谢谢道谦，感谢水蛋，谢谢江船，谢谢我们小老鼠。还为什么不还啊？有赠有还，下次不来。怎么呢？还什么？没还钱。大哥说还不还，我说还。行吧，严姐，你看这咋怎么奖励我呀？怎么奖励一下我严姐呢？严姐给我简单的请个一分钟安吧，我这刚开播挺没精神的。行吧，一天天的，一天天不知道在干啥，请安，请一分钟安，音乐自己放还是我放？你放吧，就是活儿都给你干吧。这活给我干？行。妍子有什么对本宫说的？娘娘今天早上有吃早饭吗？吃没吃早饭岂是你一个小妍子能够问的啊。奴婢该死，奴婢不该问，只是想问一下娘娘的凤体是否安康。挺安康的，平身退下吧。谢谢姚娘娘，奴婢这就退下。好，他今天这个袖子也很那个入戏，袖子吗？下次打你的话啊，希望你也这样行。我今天啊，好嘞，严姐，行，确实就是赶严姐，就是没啥条件的时候来了，就凑巧了，咱明白。是这话，是这话。咱播间4300人过去给我姚姐点播关注来，哥姐吧。咱们直播间64800人去给我严姐点播关注。谢谢谢谢谢谢姚姐，姚姐真不错，姚姐真不错。你火你应该的，互联网那抖音，你今天打比赛不？打啥比赛？一个歌没有，打什么比赛？那这。什么闪光吧，舞者那白开了，没有我姚姐的声音那不白开了。哎呀，不打了不打了，就是嫌累挺啊。行，就咱要是想打的话，那确实就是谁能与咱争锋啊。我也这样觉得，姚姐儿，以你这实力，以你这身材，我天，那互联网都找不出第二个。行，那走了，严姐。哎，好的好的，那我先退下了啊。哎好嘞。OK， 先退下了。战袍上台自精彩自然来，上哪里呀？欢迎我们 J Joy， 谢谢，重新打什么呀？衣服啊？刚刚被人打输了，刚刚被人撸起胆儿，撸起袖子哭哭就是打了。咱们一起把战袍穿上，我这怎么跳一个？那我们再咱们跳一个火车舞给大家好不好，哥姐们？咱们跳个火圈儿。
drip, drop the night, it's out. Silence seems to drown me out. 欢迎雨啊。一天天给你机会了啊，给你机会了，不要以为你是我 VIP 我就不敢骂你呢，重新打开我琴啊啊，知道这个是什么，你的头就像木鱼一样，我敲你的头啊，跟敲木鱼一样敲啊，天天敲一千天，重新打是不是打不了一点啊，你们给我好好搬着板凳，这会儿给我坐着啊！这一天天啊，就想看我挨打，是不是？太凶不爱我了啊！那你需要别人舔你吧，义父、啊，我看你别人怎么舔得明白你。如果你想看别人舔你，我看别人怎么舔得明白。一天天。是不是现实生活中被别人舔着啊？直播也要被别人舔着，还舍不得骂了，舍不得凶了，是不是？那说两句就开始哭哭了，说两句开始哭鼻子了，是不是呀？欢迎我们送外卖的兔子，感谢，谢谢。这皮子嘴皮子厉害了，那说两句就哭哭，你是个男孩子。你要记得啊，那你要是个男孩子，你出去的话，你要担当自己男人的责任。这女主播太凶了，我凶嘛，哥姐们我凶嘛，我就是实事求是，咱们拿事实说话啊。欢迎拿铁女孩，还看我挨打，一天天一副儿啊。打一把他去对面刷，他今天去对面刷，我把他，我今天这个棍子，他可能就是在哪个头上啊，就是整个大包。还有无忌哥，还有无忌哥，严姐，你好你好。咱们现在在互联网上也是有一定地位的了啊，别人见了我都叫姐了。这是哪个好哥哥呀？连我关注都没加，连我关注都没加。严姐严姐叫这么清甜，一天天叫这么清甜，连我的团你也不加，就跟我盼姐来了，盼亲戚来了。欢迎世然，世然哥，世然哥晚上好，世然哥，刚刚被打得可惨了，刚刚被人打拿三十万票打我，架子有了，那可不，咱们现在也不是普通主播了啊，去互联网上打听打听，打回来。打了回来呀，别说这话了，大叔，你刚刚还问我呢，我说能不能借个什么一号啥的，你说借还不，那肯定还啊，那哪能不还啊，啊，谁能自尊一次又要请安呢，哎，没办法，实在没招了，哥姐们最近太就是说有点啊，有点家里揭不开锅的意思啊，哥姐们咱们就算了吧，就行，他打一下咱们就打，就挨打一下吧，没事儿呢，等啥时候好起来了，咱们再哭哭酸他，咱们再哭哭酸他，行不行，结束了江姐啊，行，也说没事儿，对，我也不会记挂着这件事呢，说毕竟你就是经常来，咱们朋朋友友的，还说什么什么借啥的，是不是，说如果我觉得我叔真的喜欢爷爷的话啊，别说是借了，主动我个人觉得真
的是主动。去哪啊？哎呀，别搞这些了啊！咱那个无忌哥也很感谢，就是咱们有这个心，爷爷就已经心领了。谢谢大家，谢谢大家。因为刚刚已经打了三把，要上你们早上了。刚打三把，你们要上不早上了啊？又想看我请安是不是？玩家扮演的王子，他和公主。啊，又想看我请安啊？被人打了，下次打个五局三胜。哎，我觉得下次可以打个十局九胜啥的，十局八胜。啊，无忌哥是刚刚来，哎呀，没事，无忌哥，咱们 PK 有的事儿啊，无忌哥，就是能够让你展示自己，也能让咱们就是说，在这个四人 PK 或者是双人 PK 中，就是获得一次 VIP 的权利。我觉得可以让你展示，然后继续。对，咱们要不待会儿再打吗？无忌哥，我知道我咱无忌哥兜里的原子已经快溢出来了，我也知道咱哥哥姐姐们对爷爷非常的好，我也很开心，然后很荣幸。谢谢我的哥姐们给我的勇气，感谢我哥姐们，你们真的是对我太好了。但是咱们呢，玩归玩，闹归闹，咱们该怎么打怎么打啊？咱们就是把握一下咱们的直播节奏，不要一天到晚的 PK 个不停儿。现在好起来，我们出去打个榜五，我看今天谁是软柿子啊！我劝我捏捏，让咱们今天见识见识。阳光开朗大男孩，我让咱们见识，让哥姐们见识见识咱们家江岩的厉害。大男孩，行。OK。哥姐们打个榜五，哥姐们打个榜五，咱播间35000人，能打个榜五吗？打个榜五，咱们出去打个榜五，找个硬茬儿，怎么硬茬？软茶舞的把它打成小卡拉咪，今天不在话下，什么隐藏软茶都把它打小卡拉咪儿好吗？哥姐们，咱们榜五来报个名，来榜五报个名。哎呀，全身装给我看看，看不了一点啊，汗死了，在这凳子上汗死了。来不了一点，来哥姐们，榜五报个名。宝贝 ，Hello， 宝贝，打个榜五不？打榜五榜十吧，家总。可以，榜五榜十，加总票。好。OK， 打个十分钟，你连我一下。你是几分钟？ Okay， 我现在是五分钟。OK， 那你连我还是我连你？你连我吧，我找不到你。想，你咋不丢我？你朋友太多了。行。OK， 哥姐们，咱们打个榜十，榜五榜十，咱们一起报名，咱们一起报名，别搞这些，咱们打不凝聚力，好不好？咱们家很久没打凝聚力了，可以吗？不要请啊，待会给你们请十遍，我天天请。咱在播间不用直播了，咱不用打 PK， 咱们就请安，这有啥了，对不对？咱们先打个凝聚力，好吗，哥姐们？待会儿该咋怎么玩，咱们就怎么玩，可以吗？咱们先打一波凝聚力。不用多少票也行，咱们哥一人兜里揣一个热气球保时捷就行了，不用多了。OK， 来，那我闭麦了啊。好。OK， 你能站起来吗？榜五榜十，哥姐们需要报名。榜五榜十能降榜的哥哥姐们报个名来，能降榜的哥姐们一起报个名。咱们打个榜五榜十，哥姐们榜五榜十，我们榜十用亲吻降榜，榜十用亲吻降榜，榜五的话咱们用保时捷降榜，好吗？好不好，哥姐们？榜五咱们要保时捷降榜，对面打榜五榜十老厉害老猛了。感谢我 V 爱，谢谢我 V 爱，谢谢我 V 爱，咱们一起冲一波榜五榜十加总票，感谢我大叔。谢谢我大叔，感谢我大叔。好，榜五还差四位，榜五差四位，神豪战榜。感谢我志然哥，谢谢我志然哥，感谢我志然哥，谢谢我志然哥，榜五榜十。
起上播墨镜，有墨镜咱们一起上播墨镜，一会站起来行，一会我给你跪一下都可以，谢谢我衣服，待会我给你躺着啊，感谢我衣服，谢谢我，感谢我啊，谢我啊的亲吻，感谢我们跑跑的宝石情，谢谢我们跑跑的宝石情，还差一位啊哥，啊哥需要你再出手一波，需要你再出手一波，咱们把票打了120票啊，打了1200票，咱把票打了1200才哥几们，感谢我衣服的宝石情，感谢我衣服的保时捷，感谢我衣服儿。啊哥，需要你再支棱一手，需要你再支棱一手。咱们家现在是，咱们家现在是榜四1200票。啊哥，感谢我们跑跑的万山妖风，谢谢我跑跑，感谢我跑跑。大叔，要不再补点票，大叔再补一个万象烟花。感谢我二哥，谢谢我二哥。OK， 哥姐们，咱们还剩亲吻，亲吻一起送一波，亲吻需要哥姐们送亲吻。啊，咱们家榜五、榜十，咱们家榜七、榜八、榜九、榜十还差4位神号占榜，咱们一个亲吻，一个亲吻就行。谢谢我 VI 哥，感谢 VI 哥，咱们一人送一个亲吻。谢谢我无忌哥，感谢无忌哥，无忌哥需要你出手，需要你出手，无忌哥。需要你出手，无忌哥，咱们再帮爷爷支撑一手。然后哥姐们还差3位，还差3位站榜，还差3位神豪站榜，有没有哪3位神豪帮爷爷占个榜？最后三位，咱们把榜先占齐。感谢哥姐们，谢谢哥姐们，最后三位，咱们一起把榜占齐。感谢我义父，谢谢我世然哥，感谢我奥阿，谢谢我们葛跑跑，感谢我跑跑哥，谢谢我们大叔，感谢我 VR。OK 吗 ？OK 吗？哥姐们。最后三位，欢迎我们大叔，欢迎我一头牛，一头牛，还差哥姐们，还差最后三位，差最后三位哥姐们，差最后三位，大家一起冲一波，怂起啊，这波必须怂起儿。对面的报一下，行，我们对面报一下，对面的榜一是660票，对面榜一660票，对面的榜已经占了榜五了，榜五是104票，所以说哥姐们，咱能冲一波吗？能否再冲一波？咱们的榜十还差吧，榜十还差，感谢我一头牛，谢谢我们牛种，感谢我牛种，谢我牛种，感谢我们牛种，谢谢我牛种保时捷，感谢我牛种。哥姐们，他们家有可能会最后的时候直接偷，对，担心对面偷塔。因为咱们经常打那个榜五榜十的时候都会这样，因为前面哭哭赢一顿乱上，然后对面直接看了我们的战术直接偷掉，打了好几把了。江总加油，先测，能不能先打一把再测啊？刘总，咱啥平常也不很少打榜十，刘总行不行？帮爷爷先盯一把可以吗？刘总。咱啥时候平时也很少打呢，能不能帮爷爷先盯一把？然后我给你们报一下对面 SH 小哥哥，能不能支棱一手 SH 小哥哥可以吗？能不能支棱一手哥姐们？咱们还差咱们的榜十还差最后两位，感谢我们大叔的告白烟花，谢谢我大叔的告白烟花。榜十还差最后两位，哥姐们需要哥姐们支棱一手，需要哥姐们出手，榜十还差最后两位，就差最后两位神豪的哥占榜，就差最后两位神豪的哥姐们占榜，咱们能不能一起支棱一手？就差一个亲吻就能占榜了，一个亲吻打到100票，或者是一个闪耀星辰，一个闪耀星辰就能占榜，一个亲吻就能占榜了，哥姐们，咱们能一起支棱一手吗？就差最后两位，最后两位。谢谢龙云哥，能不能送个亲吻？龙云哥，能不能送个亲吻？欢迎慧慧，能够扮演这个榜吗？只差最后两位了，咱们今天打得非常好，非常完美啊，就差最后两位，能否就是哥姐们榜十还差最后两位，那咱们能不能够就是拿下一个春天啥的？谢谢我龙云哥的亲吻，感谢龙云哥，谢龙云哥。OK， 还差最后一位。两个再次感谢我们跑跑，再次感谢我奥二，感谢我们大叔，谢谢我们一头流，感谢我 VI， 谢谢我罗云哥，谢谢无忌哥。
差最后一位，差最后一位，哥姐们，差最后一位。咱们先把咱们的榜先站起，没有关系，我们先把咱们的榜再站起，然后在兜里再揣一点票，以防对面偷塔。咱们的战术先布局好，咱们先把战术布局好，咱们先兜里再揣一个热气球的样子，咱们榜五兜里再揣一个热气球的样子，我们榜十的话再揣一个亲吻就可以了，哥姐们，还差最后一位，差最后一位。差最后一位，哥姐们，咱们有条件能不能帮妍妍再冲一波，就差最后一位了，榜十差最后。感谢我们静静的亲吻，谢谢我静静，感谢我静静的亲吻，谢谢我衣服的蜗牛，感谢我衣服。咱们榜十还能再往前面搜搜上一波吗，哥子们？榜十能往前面再搜搜上一波吗？谢谢我们风平浪静儿，咱们打到200票好不好，哥子们？感谢无忌哥的亲吻，谢谢无忌哥。无忌哥需要你出手了，无忌哥。卢云哥能不能再补一个亲吻？谢谢无忌哥，卢云哥能不能再补一个亲吻？然后 V N 能不能再补一个亲吻？咱们榜五的榜五榜十再好好打一波，榜五榜十再好好打一波，打得好看。谢谢我 V R 哥，感谢我 V R 哥，谢谢我 V R 哥。罗云哥能再补一个亲吻吗？浅浅的补一个亲吻，谢谢我阿七的为我举牌，感谢我阿七、啊嗯、谢谢我阿七的为我举牌，感谢我阿七、啊、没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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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谢你能这么帮我，我就很开心了，谢谢罗云哥，谢谢罗云哥啊。无忌哥能不能再上一个亲吻，然后咱们把票票打到两够了吗？我看对面的票啊，应该是够了，够了，应该是够了。咱们对面的票是，咱们那个输，咱们最后能不能再踹一个热气球啥的？咱们再踹一个热气球啥的，咱们不要多了，一个热气球。咱们如果他对面开始上的话，咱们再上。最后30秒，如果对面不上的话，咱们就停止。也很感谢哥姐们帮我拿下此次。如果咱们能赢的话，还是感谢哥姐们能帮爷爷拿此次的榜五榜十啊！谢谢。对面这是要偷塔的节奏，不是很清楚，不是很清楚。不是很清楚，对面，因为在我心里，就是对面之前打榜五榜十都很厉害。对面打榜五榜十都很厉害的，他是属于比较厉害的。感谢啊，每天老婆只给零花钱，一看你就是非常顾家的男人，我的天，你这种良好的品德，我很值得咱们学习，很顾家，特别顾家。谢谢，感谢大家，谢谢哥姐们，感谢哥姐们，谢。来翻一首歌结束一下。灯光照在那条曾经喧闹的街，火药的气味让生命全部凋谢。感谢我们。一波，谢谢我们十二个，谢谢我们猫啊，感谢我们葛泡泡，感谢我们泡泡，谢谢我们大树，感谢我们牛二，谢谢我们 VI， 感谢我们浪迹，谢谢我们一望无际，谢谢哥姐们，感谢哥姐们，谢谢哥姐们帮爷爷拿下此次荣誉。谢谢，太感谢了。Hello， 月月儿。Hello， 那你罚我什么？哎呀，我们浅浅的罚一下吧，请个安啥的。好，行。请个安啥的啊？我这你这样打榜好厉害的，这两天哥姐不在是吗？哦，对了，不能请安，我们这边那个不能说不能请安。不能请安。那就撒个娇吧，没事。好 ，OK。对，就撒个娇。对。不能请安。你要注意点哦，不能请安。哎，我刚刚给别人请安了。哥哥，好
好不好吧，哥哥，求求你啦，哥哥，拜托拜托，哥哥，行不行呀，哥哥，下次轻点，哥哥，天天，哥哥，爱你哟。好 ，OK， 可以了。好的，我们家哥姐下次肯定。你们要注意点。不能请安啊、哦？那我刚才还请安呢。请安真的是很搞笑的呀，就是还有的内容要注意点，可能有些我现在还没有研究明白，就是那种说话、哦、不能搞那些低俗擦边的，那肯定一向向来都这样子，你不能搞那低俗擦边的，咱们也不是低俗擦边啥的，嗯， okay. 我就说啊，那我先撤了啊，拜拜。好好，拜拜。对吧，咱们刚刚没有低俗味啊、哦、咱刚刚就是请安，就是非常的正能量正经，然后又非常的然后又非常正能量正经，然后那个大家都喜欢、好的，哥姐们来，咱们跳一支舞蹈。哎呀，世然哥没劲走了，哎，我给你请安，哎，啥没劲儿啊？哦啊，干啥呢？一天天儿，你跟爱多大点事儿啊？是不是？绝望的气氛如此强烈。No， 请跟爱在左边。火药的气味让生命全部凋谢。大地的哭泣正蔓延整个世界，如何停歇？战争开始，宝宝的来啊，哥子们，咱们请个安来的。行吗？哎哥，行吗？这个，明天给你来一个，就是说 cos 版的啊，明天给你来个 cos 版的，明天咱们就是装扮再升级一下，最多只能评上答应，你给我出去，啊、最多能评上把自己当皇帝了，啊、喜欢 cosplay 了，你是皇大帝了是不是？哎、啊，最多能起上一个。把自己当皇上了是不是？一天天的啦，是不是很喜欢玩 cosplay 呀、啊？角色扮演啥？这一天天的把自己给整了。欢迎 Jason， 你去看看，你去看看，哪有这么好看的摸摸？我都不好意思说你们，去看看哪有这么好看的摸摸。嗯，一天到晚的丫鬟给我出去。还有魔歪，风言飞退下吧。怎么的也得个皇后吧。欢迎我们问号哥，欢迎微尘哥啊，怎么的也得封个皇后吧，咱这气质不能够冠你六宫吗？咱们这气质不能统一天下吗？咱这气质不能够艳压后宫啊？皇后不受宠，谁说皇后不受宠？都受宠，只要喜欢啊，哪有说什么不受宠的？嗯。咱这颜值啊，咱这颜值还什么受不受宠呢？咱这身材啊，一天天咱这身材
鸽子吗？你这情况在那个《甄嬛传》里只能玩三节儿。我都已经把剧本想好了。首先的话，一进宫咱们就是封贵妃，然后享受了荣华富贵，然后再生两个耳玩，然后就当皇贵妃。然后等皇上驾崩了，咱们就当皇后，当皇太后。我都想好了，这都是我拿的剧本儿啊！我给他取个名儿叫《甄嬛传》。哎，我给他起个名儿叫《江爷爷传》，爷爷传，江爷爷传。第一集打入冷宫，那是你不是我啊！那是你儿啊！谢谢毒鱼哥红包。干什么？我刚刚打了一把世纪 PK， 打了30万，干什么？真假的？我骗你干什么？不信你让你们家的战地记者过来看看百强榜第一是谁。我都不好意思吹，我都不好意思低调一点，哥几位低调一点。那不可以蹭点吗？蹭！你一天天的你不挣钱，来我这蹭这蹭那的，你一天蹭明白了没？啊？你一天天就知道蹭蹭蹭蹭蹭。那你现在还有条件吗？条件打你肯定是有的，一天天打你肯定是有，但是我觉得啊，你能否拿点票出来跟我打？那你这东西说的，我怎么知道有多少票？能有票给我打，没有票就自动退出去。待会儿出来给我请啊，行不行？行，你说啊，你请。这就是票，好，闭麦。干啥呀？啊！谢谢陆哥。还没开始呢，还没开始呢，大哥就这么急不可耐了。哎、啊，大哥是不是就这一把有票啊？你少来给我刺激这套啊！不是说刺激啊，大哥要是有兜里有的话，肯定还会再上一个。闭嘴，闭嘴。啊！票少了，给我蹲下，不要说话啊！谢谢，感谢，感谢，感谢我们红烧鸡翅，谢谢红烧鸡翅牛肉特效，有见过绿绿小金特效不？谁说一？啊，五分钟，打五分钟，十分钟太久了。重新来，来哥姐们，重新来，我叫哥姐们，重新来，行 ，OK， 十分钟太久了，谢谢我们空白哥，感谢空白哥。让他蹲下。十分钟太久了啊，今天都没有福袋。搞什么飞机？给你们发个红包，一天天直接发个520啊！今天哥姐们大家都开心，咱们直播间直接冲个520红包。见过闪耀星辰吗？对面主播，见过没？播了这么久了啊！你们家有吗？请问你们现在有没有？你有见过流星吗？肯定没有见过啊！有本事，有本事，这本事那本事。还什么有本事你就送一个啊！还有本事，我一个响指，我就把你打地上了。那你想，来哥行吗？集中火力。咋了？没用了？想不出来了，没分了，没分了，你小子！给我蹲下去！你听听他，没分。谢谢我八哥，感谢我八哥。我刚才有20个呢。谢谢，欢迎 QQ 加 Q， 赶紧的啊！你一天天的，你嘴巴比那个票硬啊你啊！看不出来了，你每天的嘴跟那个票啊是不对等的，咋回事儿？谢谢七七八。哎呀，蹲下吧，雾轩轩的。你就那一个闪耀星辰，就让你跳成这样，天哪！我不知道你说嘉年华都是什么样子，那你不得从2楼跳到3楼，然后再从3楼跳到负1楼？
手柄有用。谢谢七七八哥，看到没有，这是魔法的力量，我都不舍得用多了。感谢我们七七八，欢迎陆哥哥回来。你把手放下吧，你把手放下吧，反正也没用。我建议你现在哭一场，可能会有用。谢谢我们七七八，要哭？你以为我是你娘？一天到晚的收不到票，在直播间哭是不是？啊，团团，赶紧给我蹲下去！谁让你举手的？我让你举手了吗？你想发言是不是？我让你发言了吗？一天天儿，我把灯开开。实在不行的话，你待会儿假装网卡，如果待会儿你输的比较难看的话，你就假装网卡了，然后直接退出去，这样你就不要做惩罚了，行不行？我给你个建议，人生建议，待会儿输的话你就直接退出去算了。这样咱们双方啊，大哥都不会略显尴尬，这样咱们双方就是说哥哥姐姐们不会那么尴尬了，你觉得呢团团？你也是这样举的是吧？行，那可以，待会我就假装你卡在，把你踢出去。滚！哎呀，这是什么？这是啊！谢，感谢我们七七八的挖掘惊喜。你知道什么叫挖掘惊喜吗？啊，在小小的花园里，挖呀挖呀挖，挖到小妍妍这个臭板板。小妍妍，你有见过挖掘惊喜吗？我看你现在多少分？你是不是就只收了那个闪耀星辰啊？啊，你可以说话。哎呀，这是什么？谢谢我们七七八哥。30秒了，你起来吧。30秒拉票时间，不要得意太早啊！300强69呢。啊！不要得意的太早，一天天啊！感谢我们七七八哥。咱们这哥姐们能不能一起智能一锁啊？哥姐们，咱们差不多了，一个一号，有没有哥姐能借一个一号？一个一号，咱们就能把他给你打地上趴下。就是说这金嘴。感谢我们七七八，谢谢哥，谢谢我们布布，拿下兄弟们，谢谢五七哥，感谢五七哥温存言话。介于你嘴这么硬，那咱们就是说，要不你拿个胶带把嘴封住吧。干嘛？装卡、啊，你的发丝儿在吹动好吗？别装了，妹妹，别装了，妹妹。或者你跳个舞也行。咱刚刚说什么来着？什么奖励来着？把嘴，要么把那个用那个胶带把那个嘴给它绑住。有这样说吗？有这样说吗？有这样说吗？又不是绑多久，绑个几分钟就行。什么？刚刚不是说请安吗？哦，行，来请安，给我们家七七八哥请安。行，没错，对。行。哎呦，七七八哥呢？人呢？他自己呢？
还可以啊。奴婢给七夕哥请安。恭祝七夕哥早安晚安万福平安。神奇。七夕哥，大哥没说平生呢，大哥还没说平生呢。平生贱婢退下吧。这奴才这就告退。明天洗干净点啊。小团子，喜儿，小团子，喜儿，今天让你嚣张一回啊！今天让你嚣张，今天哥姐姐们刚打了一把世纪大 PK， 今天哥姐姐们票太票都打出去了，明天啊，等着。已经嚣张两天了啊，你自己心里有点数，行吧？欢迎喜儿。欢迎虾，欢迎无名大仙儿，欢迎大家，谢谢谢谢谢谢谢。要你说啊，要你说啊，潇潇洒洒，我还不知道啊，啊，我还不清楚，我就是故意的，知道不？留了，好的，可以啊，没问题啊，没问题啊，没问题啊，去吧，先去忙吧，你们该忙你们的了，我该忙我的了，我在播间跳舞了，欢迎我鱼总，他也没有，哎呀，没事没事，大哥给医药费是，不给医药费是本分啊，给医药费是情分，啊，就是说不能够就是一直强求大哥给啥医药费的，大哥愿意给咱就要。大哥不愿意给他算了，咱们不要舔着个脸去要，咱们要不能这样子啊、哦。嗯，咱跳舞呗，哥子们，是吗？欢迎猎人哥。咱刚刚说跳什么来着？谢谢谢谢波仔儿，感谢我波仔儿，谢谢波仔儿。啊，这样才人真懂事哦！等一下我把你踢出去。啊，一口一个才人，把自己当皇帝啦，把自己当皇上啦，在我播间玩上角色扮演来了，是不是？谁给你胆子啊？跟我在五五学学，这谁的播间？这谁直播间？这谁直播间？是你直播间？还是我的直播间？来跳个舞蹈，送给大家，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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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哥姐们，我们大啤酒可以解锁一波的，咱们刚刚我们跳一个。咱们跳火车摇吧，咱跳个火车摇，嗯，跳个火车摇送大家。噔噔噔噔噔。Get on that party train。帽子戴扣你头上，帽子帽子。是安哥想要帽子，我待会扣你头上。有绿色的帽子吗？我可以给你头上戴一顶绿色帽子。爱家宠溺啊，是不改名字了？是不改名字了？
one left for free, Bobby. I am the conductor, the beat is your instructor. All aboard, get on that party train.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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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Hello， 欢迎大家，欢迎大家，欢迎大家！血条一耗尽了，差点儿。谢谢我们雨儿，感谢我雨儿，谢谢我们四郎的气枪。你要亲我啊！你要注意一下啊！亲我的话，你要注意一下，今天晚上别梦到我了啊！今天晚上要是梦到我的话啊，明天早上我就叫你起床。谢谢我波长。谢谢哥哥们，感谢我爽哥，谢谢波长，感谢哥哥们，我们也可以一起啊，送送咱们家，咱们一起送送咱们的小星星了。咱们一人送送咱们的小星星，欢迎唯一。欢迎虎虎。对，咱们可以一起弄搞一下咱们的那个助力人数。有没有哥想开妍妍的会员呢？咱们目前来说355人助力，咱们能不能一起冲到？咱们一起冲到300人助力，好吧，哥姐们，咱们还差40人助力。8万赞，咱们跳个椅子舞，好吧，哥姐们，咱们再跳个椅子舞送给大家。好看的椅子舞，咱椅子舞已经是属于是大家都能看的，大家都已经差不多知道了解了。有没有会员红包啊？有，必须有。啊，必须有。
来，我看一下我本里还有多少钱啊？还多少元儿？我们发一个费会员是吧？躲避好不好？一人一百躲避，来吧，咱们一人一百躲避。欢迎我行走哥。五个人应该快吧？每人一百，每人一百，行不？哎呀，说这话没有你们，没有哥。不是很好，但是哥姐对我还是挺好的啊。咱们这段时间呢，咱们就练练嘴唇，练练我们的嘴巴，咱们练练自己的口才，等咱啥时候好起来了啊，对吧？咱们啥时候好起来了，咱一定不会忘记哥姐们之前对爷爷的喜欢跟对爷爷的支持。现在是多少个？六十多个吧。Yeah. 啊，福袋太长，五分钟没有吗？ Like it. 咋的？你嫌弃我的时间长？别人都嫌弃时间短，就你嫌弃时间长。人家嫌弃时间，嫌弃一天天儿。欢迎暴走鬼音。咋回事啊？一直舞蹈就被屏蔽了，是的吗？直接屏蔽我。啥情况啊？刚刚跳一个火车摇，把我被屏蔽了。稳住，稳住 ，hold 住 ，hold 住 ，hold。没事没事，咱们聊天吧。聊天 hold 住。不聊继续喊啊，头上多了颗星星。对，喜欢做好，喜欢做好。哥姐们喜欢就好了，咱们组团只要有福袋啊，咱们可以去抢一抢。开通爷爷的会员，咱们可以抢以上的福袋啊。下次咱会员福袋开大一点，咱们搞点多搞点会员福袋啥的。开开心心，我天天都很开心啊。啊，我这没心没肺的，我天天开心的，就开心一天，不开心也是一天。天天开心，天天乐呵，没啥心，就是没心没肺，活着不累。欢迎三五幺幺，好，只不过好久没有见我行走哥了啊、哦，还是蛮久没有见了啦。最近在做啥生意啊？几个亿的项目啊？最近这么忙，忙得连爷爷都忘记了。我做到了吗？啥做到了吗？啊！你每
每天靠领地堡吃饭啊，哎呦我天儿，抢不起那个福袋，没事没事，你会越来越好的，你加油加油，会越来越好的。不要每天被悲观了，你看爷爷天天挨揍，不一样的也会越来越开心嘛，对不对？你会越来越好，加油加油。还有我们胜天半尺二，一天天的这么开心，我不开心还能说啥了？少说废话可以吗？哎，行走哥是不是又喝酒了呀？行走哥，啊，是不是又喝酒了？我直播间经常说废话呢，还是说你看我看少了呀？行走哥，看我看少了是不是啊？我说废话的时间老多了，啊，我几乎不跳，我就在直播间说废话，就是跟直播间在直播间跟哥哥姐妹们舞舞喧喧，我就喜欢，他们也喜欢我。你喝多了。那我一看就知道喝多了，能刷礼物不？开玩笑，开玩笑，喝多了就是休息去吧。等一下，待会给我刷礼物，刷多了，等第二天再找我退票，那我就退不了，那我可能就退不了啊。欢迎小学生儿，啊，你喜欢我，你喜欢哪一点呀，行走哥？啊，你喜欢我，喜欢哪一点？你说，我酌情考虑，我酌情考虑改一下。对呀，行走哥，喜欢哪一点啊？酌情考虑一下，改一改。啊，刷多了，刷起来没别人。哎呀，大哥闹给你们闹嗑呢，闹着你们玩呢。大哥刷喝多了还真看直播，啊，给你们闹着玩了啊。你看爷爷就懂事儿啊，爷爷懂事多了，是吧，行走哥哥？你要多休息啊，多喝热水啊。我不在你身边的话，你要早早的休息，不然待会儿的话就没有人在旁边照顾你啊。行走哥，没人在旁边照顾你的话，如果待会儿你要起床上厕所啊啥的，等一下出来吓着怎么办呀？啊，早点休息啊，行走哥。欢迎我们小杰儿，喝多了是真酸儿。我见过一个大哥喝多了，但是他不会说自己喝多了。对，那大哥那个是我，就哭哭一顿刷，刷完之后第二天就把我给删了。我就知道那大哥肯定是喝多了。对，那大哥这前一天啊，就是在我播间儿，前一天在我播间夸我，疯狂夸我，他说我是这个世界上最美的，说没有见过这么好看的女人，说我这儿好那好全都好。啊，第二天把我给删掉了。我都懵了，我说哎咋回事儿啊？你瞎编的吧，这是实话啊，这是绝对是实话，不是瞎编的，绝对是实话。那大哥第二天确实是把我给删了。说正事，九月那天我答应了，但是我真的开会有事儿。说啥了？说九月儿，来我播间说九月儿。还是说咋的说儿？行走哥。对，你是不是真喝多了？我这是我江爷爷播间，不是九月播间。是真喝多了，真喝多了。我这是江爷爷播间，鸡一安江一爷爷，江爷爷。这不是九月播间，你估计是走错地了。欢迎我们汤姆波特。他老婆删的，那我不清楚，反正第二人是把我删了。然后那会儿我还给他卡了个管理，因为上实在太多了，懂我意思吧？我那时刚开播，没有见过那么多。
上属实是太多了，太多太多了，我得给他卡了个管理，他直接把我删了，管理也撤掉，哦，关注都把我给取消了，关注都把我取消了，恭喜我搬砖哥啊，感谢我搬砖哥升到六级牌子。有事私下告诉我，行，有事私下告诉你，我现在可以告诉你，我现在有事呢，现在听这首歌我还差，你看我那保时捷，那保时捷还差了点事儿，那个闪耀星辰才七个，我现在有事呢，别到时候有事私下说了，咱现在就很忙，咱现在就很需要支，很需要资助啊，行走哥，咱现在很需要，很需要帮忙，这两天妍妍已经是属实属是揭不开锅了，感谢我罗云哥的亲我，这两天妍妍实属就是已经家徒四壁揭不开锅了，出去打 PK 都要被人就是先骂两句才能打 PK。啊，咱们现在出去打 PK 就是说要被对方呜呜碎碎一顿然后才能打 PK。 为啥你最少我看一下，奖励四人，好像是你最少人，哎，不是五个，为啥只有四个呀，哦，可能我播间人少，不好意思，播间人太少了，老板，我今天抢到包了，恭喜你，恭喜你，恭喜你，可以去买彩票了。在我不见抢到包，你可以去买彩票了。今天晚上说不定能够中个什么几千万什么的。从此发家致富，你别忘记爷爷了啊、因为你没中。想想是谁的原因？因为你没中，我直播间就那么几个会员，你还不中，有没有考虑过是你手机的问题？把手机砸掉。不要了，重新买一个，把手机砸掉，不要了，重新买一个，什么档次啊，什么档次手机啊，连个福袋都抢不到，撤掉，我给你重新买。想要什么礼物、啊、想要 iPhone 18还是 iPhone 19？ 我直接给你买一个，拿什么什么档次啊，这什么手机啊，居然不中福袋，咱不见就那么几个人，那不中福袋都不中，说明手机有问题。你还是半个月前手舞的爷爷朋友吗？还是呢，行走哥？还是呢？你还是我认识的行走哥吗？网也有因素啊！你也换手机，你去换嘛！你跟我说什么？我是手机吗？我长得很像手机是不是？我长得很像 RMB 是不是？我长得很像银行卡是不是？啊一天，你是靠我在我播间找了两个福袋发家致富还是咋的啦？是不是想来我播间抢两个福袋发家致富啊？是然哥啊，啊，这还把自己真把自己想起来了，我也想要，你可真会提呀、啊！啊，是然哥，你可真会提呀、啊！你看你啊，消费2500票，消费250，你骂谁呢？你也要 iPhone 18，你要去吗？你一天到晚要这要那的啊！我还想要你的命呢！一天天的，非得让我说你两句。欢迎一峰，不好意思，哥姐们欠笑了啊！不好意思，不好意思。哥姐们见笑了啊！刚刚没收住，我刚刚差点骂起来了啊！实在不好意思，咱直播间就主打一个开心快乐啊。那个，待会儿谁还想要手机的啊？待会儿私下跟我联系一下啊，我好好骂你一下。对，碰直播间就是没有没有没有。啊，看到开心就行，开心开心开心播间。欢迎杨晨，还擦油吗？我想在你头上擦点油。怎么了，衣服、啊、还擦油？咋的啦？你想吃油了还是想干嘛呢？嗯，
刚来吓你一跳，你放心，你没有消费我是不会骂到你头上来的。我只对我的消费者啊、就是提供一下情绪价值，你像你这种没有消费的话我骂不到你头上来，不好意思啊。好久不见，欢迎星空。一天不变五万蚂蚁在爬了，你都说有点就是有点掉水了。欢迎二少，欢迎新进的鸽子们，咱们一起冲波赞吧，鸽子们，行不？咱冲了8万赞，咱口都说干了，嘴都说干了，咱冲了3万赞，冲了8万赞呗，鸽子们，直接冲8万赞。欢迎光荣当五弟。欢迎仔哥 ，Hello 仔哥，欢迎我仔哥，谢谢我们和，感谢我们一的大啤酒。哎呀，干啥呀，仔哥？你咋一进来就哭哭上票了，仔哥？那还没跟人聊天了，谢谢我仔哥。啊，谢仔哥，你怎么这么好呀？谢仔哥。我就说你怎么胖呢，原来是仔哥捏了两下呢。没事，仔哥，咱你也胖得有福气，多捏捏嘛，多捏两下爷爷都更开心儿。爷爷咋这么大还没被人捏过呢？我就说呢，最近脸咋这么多肉了，原来是哥几个。哎呀，感谢我仔哥，谢仔哥捏喵脸儿。天天的明天可能就是说长胖了，跟他们说，哎，你怎么长胖了？我就说，这是长胖吗？这是爱，这是我仔哥对我的爱，他就想捏我两下，对不对？这是胖，这是承载了哥哥姐姐们对爷爷的喜欢啊！怎么不去捏别人啊？要捏我，这不就是喜欢爷爷吗？感谢我仔哥，谢谢我仔哥捏喵脸，欢迎我德尔萨，是不？下次咱们就再说我的话，咱们只是这样怼他。第二天脸肿了，你可以出去了。你一天天的啊，第二天脸肿，跟我谈杠是不是？啊，挑一个，仔哥，我刚被审核了，但是如果能在你的那个非常豪华又大气的飞机里面跳的话，我也不是不可以啊。能够在你那个奢侈豪华的保时捷，或者是高端大气上档次的飞机里面跳，我觉得我今天此生荣幸，无比荣幸。待会儿我再跟我妈说，我在飞机里面跳的就是舞蹈。啊，我待会都让我妈来过来看。欢迎珊瑚仙儿，欢迎我们香香儿。Hello， 在嘉年华上跳，哎呀，什么条件啊？还提嘉年华？啊，我今天能坐到一架飞机，我已经感恩戴德了，咱啥条件啊，哥姐们？对吧？你说要是平时换以前的话。啊，咱嘉年华是有点条件，但是现在咱啥条件啊？我长这么大，我这两天都没有见过嘉年华长啥样的，我都不知道了。长啥样呀？嘉年华它是不是紫色的还是白色的呀？还是黑色还是绿色的？我都不知道了。啊，我都已经忘记它长啥样了，别说嘉年华了，火箭都没见几个。火箭是啥样了，哥姐们？是绿色是不是？还是黑色啊？还是白色啊？我也忘记了。这两天把我属实是给播已经播的差不多，已经忘记礼物长啥样了。对吧？这两天是正式已经忘记长啥样了。挖掘机是黄色的。你要送吗？你要送给我们哥姐们一起看一颗呗。
提前加个 V 可以吗？齐总跟你是真喝多了，你看你喝多了，你能说胡话，你礼物一点子不酸。别人喝多了，那礼物酷酷酸像不要钱一样。你喝多了，你在我这边说胡话，说烧话。谢谢我行，谢谢我行这首歌。哎呀，感谢我行总哥，谢谢我行总哥，感谢我行总哥送来的嘉年华。我的妈！谢谢新壮哥。你们看不到的，只有消费者了才能看到。你们看不到的啊！你们一天天的就想在这看看看看，把字看明白了是不是？只有消费者才能看得到，我看得到，你们看不到。谢谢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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谢，他这是没说胡话的。谢谢谢谢谢谢，我行走哥，感谢我行走哥。欢迎我梦姐，欢迎一三半岁。刚刚小狮子撵我啊，我找上他啊，你们等我一下啊，小西子小东子，我找一下小西子啊。咱们两个的交情，你以为眼睛看了隐形那儿啊？隐形嘉年华，我在我心里啊，在我心里行走哥已经送了，已经送了。今晚都睡不着了，今晚的话估计是睡不着，做梦都要笑醒。哎呀我天，说这么多嘉年华，说了这么多嘉年华，一直下哭哭下呀，下个不大题儿，简直就是啊，简直就是下个不大题儿。谢谢谢谢谢谢。我去连一下小细节啊，连一下小细节。咋的啦？我的脸还小不小了。咋的啦？三哥你干啥呢小星星？玩一嘴儿。怎么说？怎么说儿，你能跳啊，咱不跳舞吧，这人太严了。嗯，好。咱们来个，我今天玩了个比较好玩的。你家有熊吗？家有玩具吗？这个有没有？这个有没有？没有，我看看小的。其他有没有？你说，然后呢？我肯定。我摆个动作，你做，你把那个动作做出来，摆五个动作，或者是三个动作。啊，就是你摆这个熊是不是？对，我让他就是摔到地上，他是什么动作，然后你把那个动作做出来。啊，可以。OK OK， 行 ，OK， 嗯，来吧。OK， 你发起我是十分钟。好。OK， 来吧，来吧，那我闭麦了啊。嗯。OK， 欢迎我断舍哥。谢谢，断舍哥好久不见，感谢我成哥，我成哥七星奖奖，我成哥哥。谢谢我依依的闪耀，星辰哥，谢我依依，谢谢我依依的闪耀，星辰哥，谢我们依依，谢谢我们断舍哥妮妮喵妮儿。来，亲亲脚脚，谢，这是谁的酒啊？真香！这俩太像了，有多像啊？这俩太像了。谢谢我们奶盖，谢谢我们奶盖盖哪儿的捏面脸儿，这是啥呀？我不告诉你啊，这是啥呀？你是谁？你是啥啊？你一天到晚问这问那，这是啥？
你男猫，我是男猫淘气三千问啊，这是啥呀？那是啥呀？是不是？不是十万个为什么？还是咋的啦？感谢我段雪哥，谢谢段雪哥。这是脚丫子，真的是胖臭的脚丫子。感谢我段雪哥，谢谢我，感谢我段雪哥，谢谢我们三三。哎呀，感谢我三三想要星辰，谢谢我们三三哥。我的妈呀！谢，感谢我三哥，谢谢我们段雪哥，感谢我段雪哥，谢谢我们追，感谢我追啊，谢哥姐们，感谢哥姐们，谢谢蛋蛋。现在感觉脚丫子真香，那个小脚丫可真香啊！啊，哥子们，欢迎我们得不偿失。感谢我们千仞，谢谢我们千真真香，感谢我们奶盖，谢谢我们无尘，感谢我们心仪，谢谢哥，怎么谢谢谢谢。谢谢小千，谢谢我佛，谢谢大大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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大来吧，嗯，等我先调下镜头啊，我灯太大了，这个灯。行，你调一下。我先看一下，你要让我做什么？这个动作。躺着啊。这个动作能看得清吗？
边儿，临阵脱逃，我的妈！咋回事啊？咋回事啊？咋回事啊？西姐，他们说你躲起来了。我说咋回事啊？怎么可能啊？你躲起来了？我西姐是这种人吗？啊，来。这个动作，来重新来，重新来啊！你要让我开什么呀？开上面的呀？没有，我是让我开上面是让你看清楚动作。嗯，好。这个都能看清楚吗？哎呀，让你趴着好像是有点儿。你就不能给他立起来吗？这怎么做呀？啊，你穿裙子啊、哦！你假如说你穿裙子，你穿裙子的话，就让你做两个，好的动作。欢迎德不偿失哥，你刚刚是不是审核了呀？嗯，哎呀，最近老严了，多注意一点，多注意一点。主要是我啥也没干，为什么审核我呢？你还要干啥呀？你这站起来就是，你还要干啥？你一天天你站起来就是流量了啊！你不就是咋就是说？在你跳舞跳了很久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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以后，然后他来一个什么？对对对，因为你播间举报的人多，他就会就会就是来看你两眼，嗯，是吗？对，他可能就是说在你播间，然后你跳很久了，然后他就来了，嗯。啊，就趴着呢是吧？你这身材啊，站起来就是黄牌，站起来就黄牌警告，你这身材太违规了。嗯，行，那我先撤了啊。嗯 ，OK OK OK OK。欢迎我们，哎呀，身材太违规了，脑好了。感谢我们得不偿失，谢得不偿失，谢谢。哥姐们，今天晚上咋回事？是业务这么好哦，哥姐们，咱们今天晚上业务这么好，比 PK 一把连一把，怎么有这么多人连我啊？今天咋这么多哥姐连我啊？你义父，你义父，我义父，你义父，要不你给我义父身上装个 GPS 嘛？我义父，你去他身上装个 GPS 啊？你问我，我问谁呀、啊？问这问那儿的，问这问那儿，连我的团都不加，就一天到晚问这问那儿。加个团呗，连团又不加。欢迎我们星星木叶儿。是啊，哥，今天咋回事啊？老是捂着脸笑啊，是啊，哥。啊，今天咋回事儿，沈哥？咋回事儿啊？把脸捂下，把脸。今天不适合说话。如果啊，就哥姐们，如果咱们还不说话的话，那咱这个播间咱就不别播了，咱这播间。
师傅，如果咱们又不说话，还没片儿，那咱这个播间就别播了，咱解散算了。啊，咱就解散算了。是不是？咱们今天啥也没干，说了这么久的话，一分票都没影了，说这么久嘴都说干了。啊，这名票说的太多了，票又没有，一看直播间就是一看，很厉害。一进来一看，哦，原来啊，就是个小卡拉米，一顿操作猛如虎，一夫当我们查房了，查房了，查到我这来了，是不是？啊，一顿操作猛如虎，一看，哎，工资2500，2500都没有啊，哥几们，2500都没有。你的嘴都没有停过，那没办法了，是不是？咱们现在又没票，难道还不让咱说话了？啊，对不对？还不能让咱说话了，没票本来就已经很惨了，话还不能说，还不能够呜呜喧喧了。那这个播间得聊了，这播间得解散了，那这播间这哥姐们只得撤退了，是不是呀？咱们就是现在趁没票的时候，咱们锻炼一下自己，锻炼一下自己说话能力，锻炼一下自己的那个口才啥的，我觉得就挺好的。你们不要老是觉得爷爷在就是说在怼你们，我一般只怼我的消费者，他们没有消费啊，对着排不到号，没有消费都排不上号，知道不，哥姐们，是你们的荣幸。唠嗑儿，我喜欢讲废话了。一天一身水都得喝完，哥姐们，一天一身水都得喝完，全部喝完掉。一天这一身水还不太够，一天吃了这么多，真的还不太够。啊，可乐连我了，可乐。我给你配不就完了。Hello， 妍妍。Hello， 妍妍。Hello， 今天是公主风啊。对，今天是公主里边的后妈。看得出来，非常的哇塞 ，so beautiful。谢谢。那咱整一把四人玩一下，妍妍。行。里面有没有什么跳舞的美女？嘎嘎多，嘎嘎有。嘎嘎找，嘎嘎找。嘎嘎找，咱们酷酷就是找。酷酷就是找姐妹们，果然，哎呀，我把亲密拉进来啊，再找一个，你找一个还是我找一个？我两个都找。行，你找两个美女嘛。三位江妍妍，江妍妍明媚的妆造，哎呀，哎呀，直播间秘密啊！哎呀，怎么感觉？如果你开心就好。这有点感觉在大街上拉屎了。我太损了，姐妹们，我太损了。Hello， 秘密 ，Hello。Hello， 妍妍 ，Hello， 一只 ，Hello， 给你们介绍一下，大家好，对，秘密是一个非常跳舞、非常哇塞的一个主播，然后他柔韧性非常好，他连个那个劈叉，你们一字马，然后鱼姿小姐姐，她也柔韧性也非常好，什么劈叉呀，什么风火轮，那个脚是这样子会。我好像刷过录屏，哎，就是那个腿被转，可以，都是身怀绝技，身怀绝技哦。对，身怀绝技，荣幸荣幸。我们玩一把。非节目了。好，那咱们一二三四吗？都行，听你们的，我都行，没有意见。一二三四是什么？才是一二三四是一二奖励三四名。对，能不能不玩才艺局啊？要玩才艺局吗？浅浅的玩一下吧，浅浅玩一下，不搞擦边儿行也行。对，你身材那么好，那柔韧性那么好，不展示一下？我这个互联网平台，这个互联网平台就是想给所有主播一个展示的机会。说咱们也是有荣幸。不愧是官方宣传的主播，姐妹们。不愧是官方宣传的主播，妍妍老师。不愧是深受官方喜爱的主播。别！是的。这跟大街上拉屎有什么区别？
来吧来吧，就一二三四嘛，一二奖励三四，行，可以，行，好，浅浅玩一下，浅浅玩一下，那我们开个五分钟的呢，嗯 ，OK OK， 那我们闭麦了，闭麦了，好，好的好的，闭麦人闭完拉片儿，哎呀我的妈呀，我的妈哥姐妈，哎呀我的天儿，这还能有票打出来吗？啊，这哥姐妈，这还能打出票来吗？咱们今天就是说，能打出票来不？这一上，欢迎癫猴，这一上，哥姐们待会儿看我笑话来了。啊，等一下说，这就是官方那个女那个喜欢的女主播啊，就这点票啊，啥也不是事儿啊，这一天天的。以为多厉害呢，我来看就这点票啊，就这点票，你还不够，还不够我去出去吃个宵夜。谢谢我们不懂，感谢我不懂的牛肉特效，谢我们不懂的牛肉特效啊，哥姐们也没见涨粉，你这话说的格局就是咱们就不能这样说，什么涨粉这是宣传，这不是说他不是说给所有的那个。他不是说是给受众点所有人，他是想给就是咱们不是播间、啊、咱们互联网上总共多少个十几万舞蹈主播，咱们是这十几万舞蹈主播中的六位，已经是很荣耀了，已经属于是荣耀，这不是说涨不涨粉的问题啊，这不是涨粉问题，这是荣耀。依依宝贝，咱们就是眼光放远一点，咱们长期，咱们又不是说做这一天直播，对不对？谢谢我木叶哥，感谢我木叶哥的亲吻，这是一种荣耀，就是咱们共同的荣耀。那你说像哥姐们就是喜欢我，然后我就给大家去学那个舞蹈，对不对？然后刚好官方觉得哎这主播跳舞还不错，对，咱们是相辅相成的，你们对我然后对我给予了非常大的厚望，然后我也没有辜负大家对我的厚望，然后官方刚好看到咱了啊，就顺带宣传一波，对不对？是不是咱顺带宣传一波，所以就我觉得很不错。对呀、啊、谢谢我们小杰儿，感谢我们小杰的叮叮喵喵，感谢我们小杰儿，对，还需要再沉淀儿，对，爷爷还需要再沉淀一会儿，就是还是很感谢哥姐们对爷爷的厚爱呀，这哪敢，真的比我再生父母比我爸比都对我要好啊，哥姐们，谢谢我们千人哥的捏捏猫脸，感谢我千人哥，谢谢我们千人哥的捏捏猫脸，感谢谢，感谢我的千叶哥哥，谢谢我的小杰哥哥，感谢我们木叶哥哥，谢谢我的宝贝，感谢我的宝贝，谢谢我的宝贝。打回下哥姐们，待会儿真得看笑话了，哥姐们，待会儿真的看笑话了。感谢我木叶哥，能否有大哥智能一首儿，咱们就别让别人看笑话了，真的就是感觉啊有一点点儿，能够就是咱能够不当最后一名就行了啊，哥姐咱们也不争什么一二了，咱不争名次，但是咱别落后可以吗？哥姐们，咱们不争什么名次了，但咱就是别落后太多了，哥姐们有一个热气球，咱们可以把热气球上一波，然后我们就把我们的票破千儿。你看，现在立马就是最后一名了。咱不认为哥姐能智能一手，咱们一起智能一手搭把手，咱们也就打这把皮了，待会儿就不打了，因为也是可乐，今天可乐连了也两次了，咱们也不能这经常玩的哥姐姐们也不能够就是说不连人家。而且可乐就是非常优质的一个主播，非常厉害啊，又搞得出节目效果。咱们能不能哥姐能智能锁能搭把手吗？能搭把手咱们一起搭把手可以吗？哥姐们，咱们尽量一起搭把手，输赢不重要无所谓，咱们别输得太难看了啊，
咱们一起，咱们凝聚力打出来。啊，输赢其实不重要的，但是咱们得有凝聚力。咱们播间让别人知道咱们是一个非常有爱、非常有氛围的直播间，让别人知道咱们是一个非常有氛围的直播间，然后是一个非常非常能够让人欣赏的一个主播，是不是？咱能不能别录？一顿操作猛如虎，一看分数没破524。太难了，咋回事啊？欢迎 New Model House， 感谢眼镜儿，谢谢我们木叶，感谢我们千润，谢谢我们九九，感谢你还是不登，谢谢我们依依，感谢心仪，谢谢鸽子们，感谢大家。辛苦啦，看吧，刚要发，真的，你还有个没有发是吗？句号，完犊子了，咱俩美滋滋的想，我们两个美滋滋的在这，我还以为就是美滋滋的了，没有想到咱们拉进来两个就是电母级人级别的人物，哎呦我的天儿，那咋回事啊？没有，你承让了，你们家的大哥大姐都很厉害，承让了，嗯，好的，没关系，我们来奖励一下我们姐妹，奖励一下吧。感谢润，没事。既然这样子的情况下的话，你说，你主持吧，张妍妍，我倒数第一名，我主持，你没话说了是不是？啊，你没话说了，我倒数第一名，我主持，嗯，你有什么想法吗？我没有想法，你轻点发就行了，没啥想法，嗯，咱们互联网朋朋友友的啊。今天你这一把赢了，待会儿你要是罚得狠的话，下一次我就打电话给大哥。那实在不行罚我吧。这样吧，我这样，等一下。啊，欢迎您云儿。各位嘉宾，各位观众，你们好，我是我叫滴滴代发鱼资。如果说大家有什么不想做的惩罚的话，可以找我滴滴代发，只要一个保时捷，我可以替江妍妍做惩罚。我是滴滴代发，我可以给腿的。出去吧。出去吧，你前提来滴滴代发了，挣多少钱了？滴滴开始代发了啊，钱都让你挣了，是不是？都不让我们挣。保时捷，谁听过？我挣自家大哥没有。钱都让你挣了，都不让咱挣。罚上了呢，我寻思。都已经滴滴代罚上了啊！现在这互联网，哥姐们，现在直播不好做了，现在啊。谢谢天空哥。现在直播都不好做了，现在开始滴滴代罚。我们这是要干嘛呀？咱们怎么说？你们说。都可以，都可以。对，你们说。你跳，让我跳啊！啊，我跳也行，真的吗？那咱们就是4321也行，都可以。看起来鱼子很想展示，来吧，给你一个展示机会。哪有赢了做奖励的？这你们简单的干嘛？啊？发起者？什么？来吧，江妍妍，你先快，你来。哎呀，你先吧，你这迫不及待了。没有，我是迫不及待的想就是给你 OK 那我先吧，最近很严，我刚刚被审核了。谁给我放大干嘛？我因为我美吗？我先来啊、咱们先打个样儿。咱们赢了就不做奖励了好不好？好不容易赢你们俩一把。哦，二光。不是，我们为什么把我放大？没有啊，现在放大妍妍呀。我卡了。卡了是吧？哦，妍妍是官方亲闺女。
妍妍，你也听吧。辛苦了，辛苦妍妍。哎呀，我这里看，就我们三个了，是我卡了。他好像卡退了吧？好像是。他卡退了，嗯，应该是。对的。嗯。说啥辛苦呢？最后一名是应该的。没有啦，辛苦了，辛苦妍妍。嗯。谢谢谢谢。那咱们是等他一下吗？等他一下，我找一下他看一下。嗯。好。可乐，我可以要你的关注吗？我已经给你点了，雨姬，已经点了。嗯嗯嗯，谢谢谢谢。啊，嗯，可乐喜欢你，可乐对，谢谢，可乐是非常非常好。对，我看过，我知道的。非常有节目的一个优质主播。谢谢谢谢谢谢。你卡掉了没？我卡掉了，好像有点卡。是的。嗯。我就不看了吧，好不好？我们就自己播一会儿了。行，下次玩的。嗯嗯，哦，好，可以可以，嗯，拜拜拜拜 ，OK 好，嗯嗯嗯嗯，好 ，OK， 那鱼子要不要就是展示一个？我都行，展示一个吧，咱们也是第一次，可以啊，第一次认识，没关系的，我不介意这些的都。是的，是的，咱们给那个鱼子和妍妍都点点关注啊，姐妹们。那我跳个中国舞吧。好呀，好呀，嗯。好的。嗯。行，那这个也不存在放大不放大了，我这里看就是。就是我在左边，你俩在右边。嗯，嗯，那我跳一小段吧。好。嗯，可以，可以，可以。嗯，我来一个什么呢？这个吧。就是能展示你那个风火轮那个轮啊，风火轮。我们三个人放不大，哎，鱼子，你回来一下，鱼子。因为我们现在是三个人，你那边本身是大屏，我给你看我列表，你有没有还有哪个想认识的主播？咱们随便拉进来一个，然后就可以给你放大了，可以吗？啊，我都行，我都行。你看看我列表里有没有哪个你想认识的主播？没事，你看得来呗，我是觉得都行。因为现在三个人，只有你那边是大屏，三个人放不大，我们这边放不大，三个人放不大，放不大，再找个人，再把个人拽进来。嗯嗯，要不妍妍拉一个，拉一个你们的朋友啥的，我看小耳朵在不在。好，我感觉我以后可以开展一下，让耳朵免费看一个舞蹈，免费看个舞蹈。啊，那我一会儿能看可乐也来个小才艺。行，没问题，你赢了，当然可以啊，当然可以，当然可以啊，我可乐，当然可以，当然可以，可乐真好，可乐。真好耶！乙多老师没接，乙多老师没接。乙多老师，乙多老师没接。嗯 ，OK， 咱仨一人拉耳朵老师一遍呢。我看看还有没有啊？我拉莎莎吧。仙儿，把乙多老师妹妹拉一下。嗯，在唱歌。好的。乙多老师妹妹。嗨，莎莎姐妹。莎莎。莎莎宝贝。莎莎，让你免费就是说。啊，你免费看一个小舞蹈。先让你免费看一下鱼子的舞蹈。先免费看一个风火轮，咱就是说。给你看一个风火轮，就是那个噔噔噔噔噔噔噔，天空上转个不停。莎莎心想，哦，鱼子来了风火轮，不会一会儿我也得来吧？也可以呢，也可以的，又不是不行。啊，哦，我感觉就是说有锅啊，有问题啊，这个行了，那我来了。OK OK OK。跳一段。必须得有风火轮是吧？哎呀，你可以带着其他的，就是风火轮、什么大风车啊什么的。一会儿让莎莎走个模特步，太损了啊！一会儿江妍妍也再来一遍吧，江妍重新整一遍。太损了啊！开始叮叮蛋法了，来个保时捷啊！我开球，我就是开场，我就是开场。也行，可以。行，那我来喽。嗯。
不起，故意将我吵醒，我被他吸引，心中泛起涟漪，着急去探秘，想弄清生命的真谛。激动是谜题，装进了我的身体，伤心是谜底，要舍得才能有趣，太有口无心，维持短暂的和平。是我望眼欲穿的一个你，心意是我分黑一些，只为留着你。我爱着你，这一片玫瑰送你。哦，对不起，玫瑰它让你过敏，因为爱你，曾一片荆棘给你，你怎能辜负我的怎么给莎莎放？谁给莎莎放？谁给莎莎放大了？谁说要莎舞台布？不，谁呀？谁给莎莎拉进来看完舞蹈再看自己舞蹈？莎莎现在想着我进来干什么？太逊了，太我干点啥不行呀、啊？我要接这个麦。咋把我放大了？咋把我放大了？不知道，不知道谁放大了？是谁呀？谁放大我了？谁放大我了？谁呀？不是三二吗？不是三二吗？那这样吧，那我来吧。OK OK， 那我来吧，我来一个，就是让咱们就是开心的吧，咱们就是来不了这么高难度的。哎、本来想着跟那个雨芝学一下这个动作，老铁，行，偷两个古风动作，那腿咱也掰不上来。来个搞笑的吧。他那个手动作很不错，你们先聊着，你们先聊。他那个手动作，嗯，那个手的动作行，我好期待呀、啊。那个手动作，嗯，还不错，我好期待、啊。你可以这样子，就是以假乱真，假装这是你的腿。啊，对，以假装。他这就是要去夸夸，咱不行呀、啊，老铁，咱不行呀、啊。嗯。下次咱们再介绍一个，但风火轮也是很不错的，也很厉害，很牛掰的那个腿，行吗？那咱们来个好运来吧，来个好运来吧，行，完全没问题。咱们就是狠狠的来个好运来吧，狠狠来一个。哎呀，我可乐姐真的好玩。没事，咱俩不是输了吗？妍妍，主要是好的是莎莎，一会儿莎莎就好了，一会儿莎莎是好。欢迎行长。那咱们来个好运来，祝大家好运滚滚来吧！好，好。OK， 那就祝咱四个直播间的姐妹们，咱们好运滚滚来了！哇！哇！好生气！太喜庆了，这个。
了，这钱该你挣了，我的你我的个天，这钱该你挣。直接咱四姐妹，咱就是好运滚滚来，流啊流啊流啊，流流流！真不错，真不错，整上科技了，现在。Yes, yes. 行，好好好，真的我也不好意思，那小班长好不好？防止好，好。哎呀，哎呀，沙姐这格局就大，不愧是沙姐，这格局就是大，格局就是大。沙沙跳舞，沙沙跳舞也好好看。这一波这个麦脸的也太好，太香了吧，家人。太值了，太值了啊！对呀、啊。哇哦！哦！哎，这撩头发就这几下就足够了。太到位了，太到位了，可以啊，太到位了，太到位了，太棒了，太棒了，太棒了呀，真丝儿啊，哎呦，我太到位了，各方面都到位。好 ，OK OK， 可以可以。莎莎老师不愧是莎莎老师，不愧的，各方面都是到位，很棒。莎莎老师本来进来每次都来看惩罚，结果被罚了。莎莎老师，爱了爱了，沙老师，爱了，爱霞儿，霞儿，是不是还有江岩也没跳啊？我跳完了，我刚跳完，我跳完才拉你进来了。啊，好好好，啊，行行行行行，那咱们就好，我们下次再一起，咱们沉淀沉淀，回头咱们几个一起再玩一把。嗯，行儿，行儿，行儿，完全没问题，辛苦了，辛苦莎莎，辛苦 ，OK， 辛苦大家，辛苦了，辛苦，拜拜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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好，拜拜，拜拜。这 PK 玩的挺开心的，我嘴都笑抽抽了。啊，今天票没送多少啊，今天还挺开心的。你鼻子天天出油。哎呀，没办法呀，太紧张太激动啦，所以就出汗啦，哥姐们儿，这每天都像整的收了几百个粘连环似的，一看啊，没得。这
这每天就像说了个几百个三连环一样，就是打了鸡血啊，一顿操作猛如虎啊，一看血条啊2.5块。他们太给面儿了，对呀，所以说其实现在都没啥架子，都玩的挺开的，是吧？都玩挺开的。啊，这 PK 打了好像咱们赢了一样哦，哥姐们，这 PK 打了好像咱们赢了一样，这一天天啊，哎，整的挺乐呵的啊，就是输了也挺乐呵，就感觉好像没有啥一点点。啊、都无所谓了，已经无所谓了，无所谓了，无所谓日。来，我们聊点天了，躺赢，我哪躺赢了？我倒数第一名呢，人家几万票，我多少票？我100票，我400票。啊，多多少少就是有点不带票出来打 PK， 虽然咱话是这么说，但是把把都输，确实是有点不太好。不过也行了，嗯，咱就当做，咱们就当做激励自己的一个，现在还是一个激励期嘛，嗯，加油，没事儿。咱就当就没票的时候，咱们练练嘴皮子吧，行吧？哎呀，说这话，小峰，你没有我的牌子，你还是他们不如我。你一天天粉丝牌不加一个，不如我，你咋不加团啊？你觉得我留白，你觉得他们不如我，你加个团呗。咱们以后我带你出去打 PK， 我带你出去五五学生他们，我带你出去出征，你看谁不爽，你跟我说。你看谁不爽，你得告诉我。你得加了团，加了团咱是一家人呢，一家人不说两家话，可以不？谢谢谢谢谢谢我们，感谢我们小新的入团，谢谢谢我 VI 的粉丝。聊天唠唠嗑吧，哥姐们，咱聊天唠唠嗑。晚上好，江总，哪里好？我哪都不好，不要说晚上好了啊！晚上好，他晚上归晚上。江妍妍不好，我哪都不好，今天啥没挣着，一顿挨打，一顿挨揍，把那个晚上给我踢出去。晚上好，坐好了，欢迎我踏过，哪都不好。谢谢我木叶，感谢我木叶陈思思。谢木叶陈星，提点开心的事，我很开心啊啊！不要老整的我好像不开心一样，打个 PK 而已啊，有事就已经很开心了。只不过就是现在说一说，确实是有问题，咱们得提出来。你们不要以为就是我直播的话有我自己的节奏，就是有我自己的内容，有我自己的节奏。嗯，就是打每天晚上少打点 PK， 别打太多了。嗯，少打点 PK， 少进点麻而已，少玩。像今天晚上的话，这节目效果就做得很不错，咱们可以玩这种节目。啊，少出去玩点儿，少出去玩那种大节目。不认识的可以一起玩一玩，认识的就玩多了。我个人是认识玩多了，其实也没啥意思。对吧，你看着我，我看着你，就好像两个人就是要先挨一顿骂，然后再来打个 PK， 搞得好像就整上剧本一样了。欢迎一年，对呀，可乐节目像我杠杠的。可乐他不仅他人挺好的，他人也挺好，然后节目又做的挺不错，非常优秀，咱们可以多跟他玩一玩。而且可乐的话，他播间都女孩子之间和女孩子的话没有那么多，就是说那么多
那么多，怎么女孩子跟女孩子就是有共同话题一点啊？男孩子的话，可能看的话，男孩子的话看的话，他会更倾向于去看就是擦边儿，更倾向于去看擦边儿。我播间的哥姐们，我播间哥姐们，不管我擦不擦边，我都是你们的宝贝，是不是呀？女孩子所不擦天赞，那不像我咱那哥姐们，我就算跳舞不跳舞，就算擦边不擦边，你们都把我当做你们的宝贝，别人就很开心啊。欢迎人潮汹涌，必须是。我背一个 baby 儿，哎呀，谢谢谢谢，欢迎海哥，哎呀，这不是海哥吗？你跳的还可以，一般吧，一般吧。你瘦了，能不瘦吗？以前大哥还能画饼，现在大哥饼都不画了，以前还可以吃大哥的饼。现在大哥的饼都吃不着了，能不瘦吗？现在只能喝西北风了。以前的时候还能吃点小饼啥的。Hello， 海哥。现在能不瘦吗？那个 baby。欢迎岁月无痕。严哥啊，哎呀，说这话，我现在都大 V， 什么大 V 小 V 中 V 的啊，是 D。这回跳舞吗？可以呀，海哥，你想看什么舞蹈？我看过人的眼一闪，目无暇去拼搏，却得不及你。海哥，你说我会跳，我全给你跳了，我不会跳我给你乱跳，我给你撒溜啊，不会跳我给你撒溜。情话的集合，却像世俗的寂寞，全部都打破，你会栖息在我每一个。都是我给大哥画饼，真没有，只有大哥给我画饼，大哥就经常说啊，爷啊，明天啊，你明天直播不？明天直播的话，我就把我的低保我拿出来给你刷了。谢谢我们海哥，感谢我们海哥。爱一直山浪湖泊，我等收录着，你就是条条星河，最亮那一刻，从白虎鸟来到破阳光照到我，你是我心之所向。我会煎饼摊儿，你会煎苹果摊，煎饼果子。我是说大哥儿，你财富等级18级啊，财富等级18级，在我直播间消费了1毛钱啊，你就说你会煎饼果子，我都不带吃的啊。我说的是我直播间的哥姐的吗？等啥时候你那个等级啊，等着粉丝团升上去了再说这，我在吃你的煎饼果子。谢谢我们海哥，大饼吃腻了换换口味。感谢我们海哥的招财进宝，谢谢我们海哥的晚霞烟花，感谢我们海哥，谢谢我海哥。严总啊，你播到几点啊？月亮不睡我不睡，我是你们的小宝贝，今天晚上的话咱们就通宵吧，直接通宵啊，几点钟睡啊？几点钟下播？不带下了，不然明天早上。想看什么呀海
帅哥，你让人家跳舞又不说人家喜，你想看什么？有什么想看的没啊？啊，想有什么想看的没啊？从白无聊来到光阳劲爆了啊！晚上看劲爆不怕睡不着觉啊，海哥，你打个预防针啊！晚上看的话，你不怕睡不着。那我跳的话，那我肯定是。我看过艰难夜雨色，目无下去拼搏，却都不及你。擦个小口红。眼神独特。爱意就像冷湖泊，我都收录着，你就是条条星河，最亮那一刻，从白不要来到多阳光。Time's running up, tick tock, and set a mind only a thread of life. Do you believe in karma?Let's live it up like samsara. Someone might tell you life is deadly, but with us it's just one of many. Come on, let us set the tone. Follow the rave, let's get it on. Live it up like samsara. Someone might tell you life is deadly, but with us it's just one of many. Come on, let us set the tone. Follow the rave, let's get it on. Waste your time, tick-tock, spend eternity on these wheels of light. Take a trip to nirvana, let's live it up like samsara. Someone might tell you life is deadly, but with us it's just one of many. Come on, let us set the tone, follow the rain.
地吗？